从今天起，新闻联播推出“大美中国巡礼”，我们一起领略祖国的历史之美、山河之美、文化之美。西藏林芝的春天，是一场跨越雪域与江南的盛大交响。当喜马拉雅的寒风尚未完全退却，雅鲁藏布江的河谷已悄然涌动春潮。雪山脚下，万亩野生桃林如约绽放，粉白绯红的花海与冰川的冷冽荧光交相辉映，织就一幅雪域江南的极致画卷。这里的桃花不同于江南的婉约，更不似都市的矫饰，它们扎根于海拔3000米的高原，求枝盘曲，恣意怒放，每一朵都带着藏地的野性与生命的磅礴，仿佛是大自然在雪域荒原上谱写的狂想曲。林芝的桃花是地理与气候的奇迹，三面环山的太阳宝座地形，让北方的冷空气被念青唐古拉山阻隔，南方的水汽在喜马拉雅山前驻足，横断山脉的落差则孕育出垂直分布的四季奇观。雅鲁藏布江的融雪滋养着河谷，光合桃树这些树龄动辄数百年的野生桃树，无需人工修剪，便以雪山为屏，白云为幕，在陡峭的山崖与平缓的田埂间绵延成海。波密县的波堆桃花谷，20余万株桃树沿318国道铺展50余公里，花海如云霞涌动，与远处南迦巴瓦峰的终年积雪构成一半冰雪，一半炽烈的视觉震撼。这场春天的盛宴亦是人文与自然的共舞。每年3月下旬至4月中旬，林芝桃花旅游文化节如约而至。主会场嘎拉村的千株古桃树下，藏装旅拍的姑娘群居飞扬，锅庄舞的篝火映红夜空，非遗手工艺市集上，藏香、唐卡与桃花主题文创琳琅满目。游客可乘热气球俯瞰尼洋河谷的桃红与雅江的碧蓝交织，或在索松村的悬崖民宿推窗即见中国最美山峰南迦巴瓦峰冲破云雾，与脚下的桃花谷共绘雪山为信，桃花为肩的浪漫图景。当地牧民端出酥油茶与工部烤藏香猪，用桃花春日宴的浓香讲述高原的待客之道。而艺术从巨石裂隙中倔强生长的情比时间桃树，更将爱情传说与自然奇观融为一体，令无数旅人动容。桃花与林芝不仅是风景，更是生计与信仰的交融。光合桃树的果实被制成桃仁油，既是美食调料，亦是藏医药中的护肤秘方。嘎拉村依托桃花源景区，将野生桃林转化为生态经济，年旅游收入超350万元，村民的笑靥比桃花更灿烂。而藏传佛教的经幡在桃之间飘动，牧民转山时撒下的风麻纸与落英共舞，赋予这片土地神圣的灵性。桃花开时，便是神山苏醒、万物重生的时刻。